咳嗽，起码大家知道什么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啊？咳嗽变异性哮喘呢，它是一个哮喘的一个特殊的类型吧啊，因为我们很多家长都知道，哮喘临床表现的就是喘，就是说我们可以听到一些高调的嘿嘿声啊，那家长说的嘿嘿声咳嗽变异性哮喘呢，它就没了这个嘿嘿声，但是它临床呢，它就是表现咳嗽啊，反反复复的咳啊，甚至是持续几个月都有啊。它这一种咳嗽的话呢，在临床上面呢，用那个抗生素是无效的啊。然后呢，我们诊断呢还有是用一些支气管扩张剂是有效的，这个可以作为一个叫做我们临床上面叫做试验性的诊断。如果是得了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的小孩子的话呢，我们临床的就说在家庭的护理呢，也是一个就是说，因为它有很多的也可能是有一些触发的因素的比如一些过敏源的，刚才所说到的你要一个临床上面在家庭里面避免这种过敏的因素，一个就是避免不要养猫狗这些宠物，因为宠物的毛屑它就是一个刺激了。一个呢就是说尽量不要给它玩那些毛茸茸的毛公仔这些其实里面藏有很多尘螨的第二个呢就是说家里的那些被服衣服就勤一点换洗，而且如果是有太阳的话呢，在太阳下面暴晒暴晒一段时间可以杀死这些虫螨。还有呢，就说临床上面的话呢，就不要家庭的成员特别是父亲那些，就不要吸烟。那很多家长呢就会说，哎，我都不是对着他吸的，我是跑到阳台那里吸的，或者我都跑到屋外面去吸完，我再回来跟小孩子玩的。其实呢，这也是一个误区其实他吸完，他在外面吸完或者在阳台那里吸完的烟呢，很多那些粉粒烟那些粉粒都是粘在他身上的他自己肯定不知道了那粘在身上，他再去跟小孩子玩抱小孩子这些呢，也是一个刺激到，就是说小孩子也会接触到他的这些烟草方面的这些刺激，也会使到他引起他的咳嗽了所以就是在家里面呢就要避免这些那确实有一些得了的话呢，医生会开一点药物给他吃，那家长呢一定要就是说要定时给他吃药有一些呢医生就说特别顽固的医生可能会开一些吸入的剂型。所谓的吸入的剂型呢，就可能是一些表面的激素这样子。那吸入的剂型呢，它会有一定的技术上面的要求。那一般呢，在正规的医院开呢，都会有教他怎么使用。那家长的话呢，就是说要学会怎么用这些吸入的剂型教孩子怎么用或者督促孩子怎么用。用完之后呢，要擦脸要喝水这样子就是说避免它这些的副作用主要是这样。